珠海浩恒汽车每年服务超过几千辆车，包括港澳车。位于珠海高新区，临近珠海山姆会员、宝龙城购物中心、中山温泉，占地500平方米，是一家汽车维修保养、钣金喷漆、贴膜改色、抛光打蜡等一站式专业服务的修理厂，拥有超过15年的专业汽车维修经验，坚持每年外出学习，与时俱进，以顾客利益至上为目标，坚持能修不换的原则。浩恒汽车扎根珠海，服务大湾区。